林志颖一直以来是出名的冻龄男神，尽管已经将近40岁了，却有一张超强童颜，看看这多年来的长相，始终如一的年轻啊。日前他在微博晒上一张侧脸照，稚嫩的容貌让粉丝们直呼真是太清纯了，不知情的还以为是不到20岁的小伙子呢。最近他带着家人到海边度假，前一天晒出儿子 Kimi 的水上开车照，这回放上自己的自拍照，说是要分享夕阳。不过小编我看这是分享你的侧脸吧，虽然稍微暗了点，还是看得出男神细长又根根分明的睫毛，嘴角含笑，真是清纯又稚嫩，让小编我都目不转睛了。优酷全娱乐真是不老男神台北报道。